奢侈品 LV 碰瓷中国千年文化，赢了官司后转头又把中国国家知识产权局给告了，无法无天了。好在国货老大哥出手，不撕逼不吵架，直接铁脸开大，用一块金子一朵盛唐花纹把 LV 怼得哑口无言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。国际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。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前段时间 LV 不是狠狠火了一把吗？不过可不是什么好热度，纯是仗着自己懂商标规则，搞文化碰瓷割韭菜。就是因为国货奶茶品牌茉莉奶白的 logo 用了一个四瓣花的图案，和 LV 所谓的经典老花看着有点像。LV 直接二话不说起诉，一审直接判茉莉奶白赔1030万。小编当时看完都懵了，就一个简单的对称花型，至于索赔上千万吗？当时所有人都憋了一肚子火。讲道理，这种四叶花图案，咱们中国从小看到大，大街小巷随处可见，怎么到了 LV 嘴里就成了他独家原创，别人碰一下就是侵权了？就在全网网友气得牙痒痒，觉得国货被欺负吃哑巴亏的时候，风神反转来了。国货大佬周大福直接上演了一波教科书级别的铁脸开大，精准复仇。就在上海港汇恒隆广场 LV 线下门店的正对面，直线距离10几米的黄金 C 位，周大福直接砸重金开了一个高端快闪店。整个展台铺天盖地，金灿灿，全是宝箱纹花样。没错，就是那个和 LV 老花高度相似，但实打实属于咱们中国的千年传统花纹。这波操作真的绝了，网友瞬间玩梗玩疯了。周大福这是中门对狙，正面硬刚，一点不惯着。LV 是印花人造革，周大福是真金白银，你拿什么比？还有网友暖心安慰茉莉奶白，别怕，你的最强后台来了。很多人还傻洗地，说只是巧合，正常开店而已，别逗了，哪有这么巧的巧合？刚好在 LV 刚打赢花纹官司，全网争议最大的时候，刚好选在 LV 正门口，刚好展出同款同源的千年国风纹样，这波温柔暴击简直是商战最高境界。这么说吧， LV 现在吹上天的1896年老花图案，说白了就是拼凑借鉴来的。LV 官网自己都不甘嘴硬，明确承认灵感来自东方纹饰、日本和风工艺，说白了就是抄咱们亚洲的传统纹样改了改。而周大福这次用的宝箱花是什么来头？正宗盛唐国宝级纹样，溯源能追到1300年前，正仓院珍藏的唐代紫檀木琵琶。背面一模一样的四瓣宝箱花纹就是这次的设计原型。这么说大家就懂了，1300年前咱们大唐工匠已经把这种花纹玩出顶级美学，刻在国宝文物上的时候，欧洲还在中世纪摸黑过日子， LV 连个胚胎都没有。更搞笑的是什么？这种四瓣花、赤地纹、方花纹根本不是什么小众设计，战国的铜镜、汉代的漆器、敦煌的壁画、古代的窗花地砖，甚至咱们以前的人民币、路边井盖、家里老桌子椅子，全都是同款纹样。这是刻在中国 DNA 里的公共美学，全民共享的文化符号。结果现在被一个外国品牌注册个商标，就想私有化、垄断化，谁用就告谁，谁用就索赔，这不纯的强盗逻辑吗？周大福这次推出的万香系列真的格局拉满，没有碰瓷，没有炒作，老实复刻盛唐文物纹样，做成手镯、项链、戒指这些高端珠宝，多款单品售价超10万，妥的国货顶级奢品。全程低调营业，不彩不黑，就安静把最正宗、最原版、最有底蕴的盛唐美学摆在 LV 门口对比。什么叫降维打击？这就是 LV 去掉 logo 就是几块钱的涂层帆布人造革，周大福去掉 logo 是真金白银，是1300年的大唐底蕴。面对全网刷屏的铁脸开大热搜，周大福和商场的回应也特别有意思，主打一个温柔装无辜，只是常规新品巡展，选址是提前定的，没有针对谁。网友直接封神点评，这就是最高级的回怼，我不骂你，不告你，我就把你抄袭的原版祖宗摆在你脸上，让全网看清楚。现在全网都在玩梗，真的被 LV 的双标操作笑不活了，切个香菇十字花刀，家里墙面有四叶花纹，都生怕被 LV 起诉，离谱又讽刺。
如果说 LV 碰瓷国货奶茶，垄断千年国风花纹已经够让人无语的了，那接下来这波操作直接刷新全网认知底线。小编真的想问一句， LV 是不是在国内维权尝到甜头，彻底飘得没边了？谁都敢碰，谁都敢告。没错，最新大瓜来了， LV 居然把中国国家知识产权局给告了，奢侈品品牌起诉国家级官方机构。各位，这操作别说见过，听都没听过，简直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。整件事还是绕不开那朵四瓣花。之前有个自然人黄明耀注册了一个带花卉纹样的商标，涵盖皮具、服饰等品类，图案和 LV 老花有一点点相似。LV 老毛病直接犯了，习惯性开启维权碰瓷模式，立马向国家知识产权局申请，要求宣告对方商标无效，一口咬定人家侵权，想直接把同款花纹垄断到底。本来 LV 以为按照之前拿捏茉莉奶白的套路，自己肯定稳赢，轻轻松松就能废掉别人的商标，继续垄断这波花纹流量。结果这次直接踢到铁板了，国家知识产权局根本不惯着他，直接一纸裁定，硬核驳回 LV 的所有诉求，明确表态，这种花卉纹样是通用公共元素，不具备独家垄断属性，对方商标合法有效，不存在任何侵权行为。讲道理，官方裁定落地，规矩摆在这，认栽收手就完事了呗。结果 LV 偏不，主打一个输不起，死磕到底，不服官方判决，直接反手把被告换成国家知识产权局，发起行政诉讼。根据法院公告，这场离谱官司将在2026年7月16日在北京知识产权法院开庭。这还不是他第一次告示， LV 前后后已经起诉国知局至少6次，执念真的堪称病态。全网网友也直接笑崩了，欺负小奶茶店不算本事，现在直接挑战国家队是吧？主打一个柿子挑软的捏，软的捏完，硬的也敢撞。古人不会起来维权，你就欺负传统文化没嘴，现在连官方都要被你拿捏。很多人好奇，为什么国知局死磕到底，就是不帮 LV 垄断花纹？原因简单到离谱，这类花纹根本不是 LV 专属，是属于全人类的公共文化财富，尤其是咱们中国传承千年的国风图腾。早在战国、汉代，咱们的铜镜、铜器上湿地纹、四瓣放花纹就已经遍地开花。汉代漆器、出土文物耳环全是同款纹样，唐代直接发扬光大，瓷器、服饰、建筑雕花随处可见。宋代营造法式更是白纸黑字，正是收录宝相花的标准制式。千年前咱们老祖宗玩剩下的美学， LV 1896年才借鉴拼凑出来，转头就想倒打一耙，垄断溯源地，这脸皮真的太厚了。而且 LV 这种无理维权早就被国际法院狠狠打脸过。2018年 LV 疯狂起诉各大品牌棋盘格侵权，结果被欧盟法院直接驳回，明确判定棋盘格是通用基础图案，任何品牌都不能独家垄断，直接废掉 LV 的专属商标权。后续起诉 H&M 日本商家的同款官司， LV 也是全盘败诉，次次碰一鼻子灰。说白了，这套碰瓷套路在国际正规法律体系里根本走不通，也就偶尔能在商业纠纷里钻个空子，收割一笔赔偿。这次连官媒人民锐评都下场硬刚，直接灵魂拷问，老祖宗流传千年的文化纹样，我们自己的国货居然不能放心用，这合理吗？一句话直接戳穿了 LV 的文化霸权套路。网友的总结更是一针见血， LV 就是极致的拿来主义，偷东方文化做自己的招牌，火了之后反手封锁原产地，把公共文化当成自己的敛财工具。其实这场闹剧 ，LV 看似赢了茉莉奶白的千万官司，实则输的底裤都不剩，彻底撕掉了高端奢侈的滤镜，让所有人看清了他双标、霸道、小气的资本家嘴脸。反观茉莉奶白，虽然一审败诉要赔钱，但直接靠这场无妄之灾全网爆火，这波免费顶流曝光，几个亿营销费都换不来。目前茉莉奶白已经正式上诉，准备从商标无效的角度继续硬刚。全网网友也是清一色力挺，大家都盼着这官司多打一阵子。不为别的，每一次开庭都是一次国风纹样的全民科普，都是一次狠狠打脸西方文化霸权。最后小编想说，这场纠纷从来不是简单的商标扯皮，而是文化话语权的博弈。
，LV 死磕到底的样子看着强势，实则是最后的垂死挣扎。千年国风底蕴，永远轮不到一个百年外来品牌定义垄断，国货崛起，文化自信，这一次我们绝不退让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